天怀，作者杜牧。骆驼江河载酒行，楚腰闪烁江中轻。10年一觉扬州梦，赢得清流步行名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